木兰花令，素灶口闻夜雨，寄子由才疏。宋·苏轼。梧桐叶上三更雨，惊破梦魂无觅处。夜凉枕殿已知秋，更听寒蛩促鸡筑。梦中历历来时路，犹在江亭醉歌舞。樽前必有问君人，未到别来心与绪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三更时分，夜雨点滴洒在梧桐树叶上，那淅淅沥沥的雨声将我从好梦中惊醒，梦中场景再也寻找不到，睡在竹席上感受到夜的微凉，直到秋天已经来到，更是听到寒蛩不停地叫着，似乎在催促妇人快纺布。梦中来时的路是那么的清晰，出现在眼前，我似乎还沉醉在江亭的歌舞之中。酒杯面前一定有询问你的人，是为了诉说离别之后的心绪。